我是在地上的 Angel， 家里再脏的空调或洗衣机，全都放心交给洗透透，让你的冷气凉透透哦。热浪来袭，您的冷气够力吗？是不是觉得冷房效果变差，电费也悄悄攀升？问题可能就出在您忽略了冷气机的清洁。透过专业技术和环保清洁剂，我们能有效去除冷气机内部的灰尘、油垢等脏污，恢复冷气机的最佳效能。清洗后的冷气不仅出风更强劲、更凉爽，还能减少压缩机的负担，让您在享受凉意的同时，也能精打细算。洗透透专业团队专为高雄、屏东、台南地区提供最专业、最彻底的清洗服务。我们的目标很简单，帮您冷气洗透透、凉透透。